用尽手段拢卡袂通，伊到底是走去倒，谁拢找无人？哪里那多告辞啊？台湾爷，保证我哩没怕。这届伊真正是外面聚会。我即马绝对会宽的，互你转去会用校长这个职位，来较自私一点，来替你啊，佮有你的部去设想。一点钟以后，就是甲宋丹青要去乌巴桑，带来水泉哦，三大家。有影甲我急死呢。 咱青暗是无好，这查某害过，那个叫你相信你啊？何清亮阿内，公因啊，你有危险啊！你敢知？你骗人在杀人啊！是你把我的计划改错，你把我妈讲的话，我都听着啊。你想林子倩嘛，李白，刚刚你真正是来参加结婚约会啊？你的意思是讲，你已经知影是向左的，而且你是啥迄个人？你讲。 你讲啊！吴静玉啊！当初吴静玉想办法才金华，就是想要换你的鬼魂吧？伊将我真心真意对伊的爱，等你拖到大家喙鼓鼓，要离婚，哪会？你这是在讲啥？伊无爱你，伊要甲你离婚，这哪有可能啊？林家到底安怎教育你？竟然拍家己的亲生爸爸！宋林宏，小三都光亮讲，只生是伊好事。你呢？ 哇，这是你的亲戚啊！所以你，我这肚子深。